墙里的电线不通电，到底是火线断还是零线断？不用专业的工具，你拿一个打火机就能快速的判断哪一根电线断。你靠肉眼看不出来，找一个废旧的打火机，像这样子把这个打火机给它拆开，破坏性的拆除。我们用一个打火机解决大问题，把它这个东西取出来，这是它的一个电子打火器。小时候我们都玩过，这样子它是会产生瞬间高压的，对不对？我给大家找一个电笔模拟一下，你就知道怎么样来用了，看到没？直接用这个地方打火，看到没？有电证明电线是通的。如果说没有电，看到没？没有电证明电线不通，那就证明火线断了。如果你的手边没有电笔，你可以这样子来感觉一下。小时候我们都玩过，这个对人体是无害的。如果说你感觉到麻，就证明这个是通的，这个是断的。你学会了吗？不用任何专业工具。